香港长青乐团温拿一连八场的红馆演唱会终于在2月13号晚上完美落幕。虽然他们已经唱了一个星期有多，但粉丝热情不减，一直挥动手上的橙色荧光棒。就连男团 Super Junior M 成员周密也看了至少两场他们的演出。最后一晚的表演嘉宾是李心凌和郑欣宜，他们跟谭咏麟和钟镇涛合唱多达四首歌曲，赢得全场欢呼拍掌。之后温拿三子彭建新、叶志强和陈友再上舞台，一同劲歌热舞，在安可部分还自创舞步，他们笑称编舞像广场舞一样，很适合在晨运时跳。跳舞呢，其实是年轻人的活动来的啊。我们呢，也是一种年轻人，可是那种年轻人年纪比较大的年轻人。然后跳那个舞有点要求的，要求就是那个腰比较灵活一点啊。本来呢，我的腰是一般般，做完八场演唱会以后，一点问题都没有了，全好。那个要求就是那个腰部要像球一样。此外，温拿当晚表现感触，五子轮流告白心声，说起他们曾经在1978年分开做个人活动的那段日子。钟镇涛透露，那时的薪金要五个人一起分，暗示并不足够应付生活。轮到彭建新发言时，他爆出一开始以为是自己有能力才发行多达七张个人专辑，但数年后他发现带他重回乐坛的幕后功臣原来是谭咏麟。当温拿要暂时分开一段时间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挺忙的，不过我懷疑一下，我同阿 B 唔需要擔心，我哋可以獨當一面。陳友亦都好有能力，因為佢係一隻不死鳥嚟。只係擔心其他兩位兄弟，因為佢哋嘅腦筋係好 fresh， 比較少用。我擔心佢哋一出嚟，以為自己。一個人面對嗰陣時，可能有啲問題，所以真係我就安排咗健仔去呼噜急超唱一隻歌。夜思娱乐新闻中心香港报道。